我想问一下，大家有猜到那个结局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哦，这样就成功了啊！他们看了才可以采访，不然他们可以问什么？他们已经看了，他们看了，所以你们是没有猜到最后那个狼是谁啊 ？OK， 这样真的没有猜到，这样真的猜不到吗？你们这样子就这部戏算是成功了，成功了。对，然后当就是导演找我的时候要演这个角色，我其实没有想到要演反派还是正派，我都可以答应了，因为我和导演就是很多年前就有拍了《假动》，那个时候的火花都很好，然后到现在走在街上都有人问，哎，你是那个假动老大，所以我算是就是在电影圈里面就拍了《假动》之后，很多人认识我。Henry 徐文宇是一名演员。电影演员，所以我觉得当导演就是在找我说，哎，想要合作捕狼的时候，我完全就没想要拒绝，就这样就答应，然后之后才开始知道，哦，原来后面它有一个大反转，我觉得也还蛮好突破的，蛮新鲜的，我喜欢的，我很喜欢。不过因为我们拍这部电影的时候已经是该我们拍到现场的时候，然后每个人都在想，哎，你戏里面叫什么名字？我也忘记我自己叫什么名字，这样。因为他是在2021拍的，然后对，然后我婚都结了，小孩都生了，终于看到这部电影，所以我觉得是真的很期待。其实我是擅长于突破，我喜欢突破，然后我喜欢在荧幕面前表现不一样的我，因为之前都是演比较可能文静啊，或者是校花类的，所以我想说有一点不一样的视觉效果。然后想说可以演不一样的人生，我觉得这个体验蛮好的，只是不太会动作了。这个有特地去学这样子。比如说打戏，其实拍武打戏是最累的。刚才你们看到有一场戏，他在那边，他那个动作戏其实拍了还蛮久的，因为在拍你的时候我在休息，所以你是在 complain 等了很久吗？没有，打戏不能随便拍。因为如果打戏随便拍，他看起来会很假，是，所以